嗨，又到了我们亲近大自然的时间。星期天到森林里走走，是不是很健康呢？今天还有一个重要的任务，就是让 Percy 测试他新买的刀。因为最近他受了野外求生节目的影响，所以又多了这个新的嗜好。这什么呀？我实在不知道他挑选这些木头的标准是什么，不过看他这么忙，我也觉得蛮有趣的。Yeah. To survive in jungle。在这里，我们聊到每个男人的心中都有一个野外求生的梦想，即便 Percy 有着小小的身躯，但是他的内心可是非常的强大哦。Inside, I'm still a man. Oh yeah, true. It doesn't matter your size. 这边的森林特别的清幽，即使现在是星期天，星期天一般在台湾应该是人挤人，但是这里都是人都三三两两的，然后有遛狗的人，有练跑步的人，还蛮特别，因为这里都没有餐厅啊，也没有咖啡店，我想这就是他们森林为什么那么清幽的原因吧。看 Percy 他把这根树枝削得白白的，多么的有成就感呢！接下来我们来到了这片森林的特色之处，就是它有一大片的沙丘的地形，沙地的地形。那因为它土质的缘故，所以树的树根大部分都是显露在外的，也造成一个相当特殊的景观。从对面的树可以看到，它的树根就是显露在外的。那精彩的程度其实一点也不输上方的树枝哦。我们也注意到对面的人正在筹备一场森林中的派对，令我想到在《阿凡达》中也是一群原住民围绕着树进行着仪式。我觉得这画面非常的有灵感、有震撼力。一方面也受他们的闲情逸致影响，我也变得闲情逸致了起来，也提笔作画了。那 Percy 也就继续削他的树枝吧。到了展现成果的时刻 ，Percy 开心的展现他刚削好的树枝，还可以当木剑来使用呢。这是我刚创作完的水彩画，就是画个意境。因为对面的人也聚集的越来越多了，实在是有点难以驾驭。不过我看着他们也是觉得很温馨，很像阿凡达呢。今天真是充满创造力的一天。每当完成了一幅作品，我就觉得我对今天有了交代。Percy 也拿着他削好的树枝，愉快的踏上归途喽。这就是我们在森林的一天。谢谢收看，拜。